好，接下来我们要来做的是这个文字的部分哈，在一个网页里面，文字的部分非常重要，要让人家知道这是一个什么样子的网站，所以我们现在来处理这个文字的部分。好，文字的部分用到的工具是这个文字工具。好，那预设，因为我们刚刚选白色，所以它现在会预设是给我们一个白色。我们先来选一个比较深的颜色，黑色。好，然后在画面上任何一个地方点一下，预设值是24。好，那刚刚我们已经先把文字的部分把它完成了哈。我们先把它分开来做好了。好，这个是文字的部分，我可能要摆在这个位置哈。如果你要对这个文字做修改的话，还要再点这个文字工具。目前的字体大小是这样子。我们必须用到一个常用的是一个叫变形的工具哈。那我会去调整它，记得把这个锁解开，也可以去调整它的大小。好，那你也可以去改成它的粗体。文字的部分会比较花多一点的时间因为我们常常会去做一些修改，比如说字句，我想要让它加宽一点这样子是字句的部分。好，那接下来是中文字的部分，我们一样再点一个文字工具，按贴上。这边比较要注意的是，我们通常比较不用标楷体我们可能用新细明体或是其他的字体。至于有多少字体，要看当初安装的时候有哪些那这边我就不再加粗了。这时候我的间距也不要了。好，调整好以后把它摆到这个位置。那这个字可能稍微大了一点，我再做修改，一样是用刚刚的变形工具，记得把这个锁解开。我们可能要做一点比较扁平一点的效果。这部分慢慢去调整它。好，那这个文字的部分，那接下来最底下我们还有一段学校的英文全名。好，一样是文字工具。好，可以把它全选出来这个部分一样用变形工具来调整它，先把它调整到我要的位置，然后这时候我们一样可以把它显示比例调大一点，来看一下我们调的效果怎么样。这部分可能还要再调一下，让它对齐。好，再回到100%的地方来看，好，这就是我们完成的这个文字的部分。好，那来看一下，我们中间还有这一块为什么要做这一块因为上面是我们的 logo， 那这边是要描述我们这个网站的一些特性。那通常我们的背景照片不会单一的颜色，比如说这边有白色、有咖啡色、有米白色等等。那我们似乎很难找到一个颜色会完全符合，所以我们常常会用一个技巧，是在这个文字的底下再加上一个矩形然后设它一点透明那营造出这样子的一个效果。OK， 那我们来把这个文字的部分加进来，一样是文字工具。最后还有另外一段文字，把它复制过来，按贴上。好，这时候我要的颜色是把它选成白色。好，一样可以用变形工具的部分去把它做调整。
好，调整好我们要的大小之后，我们发现这个字不是很清楚。那接下来我想要加一个矩形在它的上面，好，一样用的是路径绘图工具。这时候我的形状是矩形，颜色的部分可能是一个比较咖啡色的系列。按确定。好，我产生一个矩形在这。好，但如果把这个矩形摆进来的话，会把我们的文字挡住，所以我们的做法是把它往下移。好，那这个矩形的颜色太过于明显了哈，所以我会把这个矩形在一般的设定里面设定它的透明度，我们可以去调整它。按确定。好，这样子文字的部分就可以比较容易的凸显出来。好，这是关于一些文字的一些设定。